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6月25号，星期四，欢迎大家参加王健每日观察直播1的节目。今天的题目是中国加快金融市场开放的战略意图。非常抱歉，刚才我们直播室有点卡，所以就进不去啊，所以我们也重新来过，所以抱歉让大家白跑一趟啊，重新来过啊。中国在金融领域的开放啊，其实从去年就开始啊，去年的动作就比较大啊。然后其实在金融领域的开放是分2个步骤啊。第一个步骤叫金融市场的开放，金融市场的开放主要是2个领域啊，一个领域是债券市场，一个领域是股票市场。那么去年基本上把这件事情已经做得差不多了啊，就是金融市场，我们叫这个股票市场或者债券市场对外开放已经基本上没有太多的事情要做了，也基本上外资可以畅通无阻的进入中国的金融市场。不过前提是有一个管道叫 QFII 或者 QDII 啊，这个管道就是外资进入中国的金融市场的这个管道，这是一头啊，这是一块。另外一块呢，就是金融行业的开放。就是什么叫金融行业的开放？就是让外国的金融机构跑到中国来做生意啊。我们今天其实讲的主要是这个啊，主要是这个。为什么？因为中国开放市场最核心的开放，对外资来说最核心的开放是行业的开放，而不仅仅是市场的开放啊。那么我先说新闻啊，新闻是国家发改委、商务部6月23号发布这个32号令和33号令，现在都叫这个令的了啊，就这个令啊，分别发布外商投资准入特别管理措施（括弧负面清单2020年版）和自由贸易试验区外商投资准入特别管理措施（括弧负面清单）自7月23日起实施啊。然后根据这个只减不增的原则啊，这次修订基本上每年都有一个叫负面清单。负面清单的意思就是这些行业你不能进，除了这些行业以外你都能进啊。那么当然只是说说，大家也别都信。那么这次呢，缩减这个外商准入负面清单，提高了服务业、制造业、农业开放水平啊，都是面上的一些话了啊，这些话其实不是很重要啊，但是我们还是要读一下啊，大概知道他在讲什么啊。其中全国负面清单由40条减到33条，还有2条部分开放。自贸区负面清单由37条减到30条，还有1条部分开放。他会做很多这种官样文章，就是他们很善于，他们基本上就是喜欢做这种东西啊。为了什么？为了讲话领导讲话很重要啊，所以其实他做很多动作都是为了领导讲话好看啊。国家发改委负责人表示，发布2020年外商准入负面清单是贯彻党中央、国务院实施更大范围、更宽领域、更深层次全面开放的重要举措，展示了我国坚定不移支持经济全球化、跨国投资的决心啊，将进一步完善外商投资环境，以更高水平开放促进经济高质量发展。那么这次修订的主要变化有3点啊。第一点，加快服务业重点领域的开放进程啊，金融领域取消证券公司、证券投资基金公司、期货公司、寿险公司外资股比限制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基础设施投资取消50万人口以上城市共排水网管建设啊，
经营需由中方控股的规定。交通运输领域取消外商投资空中交通管制的规定，同时调整了民用机场条目的规定。这是第一个，金融领域我刚才讲过的啊，这是重点开放。第二个，放宽制造业、农业的准入，制造业开放商用汽车外资股比限制啊，取消外商投资放射性矿产冶炼、加工和核燃料生产的规定。农业领域将小麦新品种选育和种子生产需由中方控股，放宽为中方股比不低于 34%。 这是第二。第三啊，继续在自贸区进行开放试点，在全国开放的基础上，自贸区继续先行先试。医药领域取消禁止外商投资中药饮片的规定。教育领域允许外商独资设立学制类职业教育机构啊，就是这三个领域啊。那么我看了一下这个负面清单，负面清单有2块不让碰，一块是媒体，一块其实是教育啊。教育它这个指的是职业教育，但是整个的教育是不让碰啊，不让碰。一个是媒体是不让碰啊，所以这一块我们分析这个政策到底是什么情况，为什么要这么干啊？为什么要加快金融开放啊？先讲形势啊。第一，经济形势啊，中国从2015年开始啊，中国经济其实开始慢慢的出现放缓的迹象，到2018年其实非常明显的了啊，明显。那么其实这个一个放缓的一个趋势的核心的原因是什么？出口啊，出口的成本越来越高，中国的成本上升的速度非常快。核心就有2个，一个土地成本上升的很快，主要是因为房地产啊，土地的成本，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其实是人工成本是一个因素，但是其实不是核心因素啊，因为中国的人工成本说贵也不是特别贵，但是核心的是什么？核心是围绕着人工成本产生的其他的费用上升的非常快。比如说社保啊，比如说其他的成本啊，新的劳动法推出之后，实际上人工成本增加的不止1倍啊，人工成本增加了很多倍。原因是什么？新的劳动法是一个恶法啊，这个恶法鼓励什么呢？鼓励耍赖，就是企业在用人方面会遇到很多没有办法对付的赖皮。当他面对这个赖皮的时候，企业没有办法，只能够赔钱让他走。所以这里面劳动法的一个这样的恶法造成的后果是什么？劳动力成本，其实这些成本增加了以后呢，并不是员工得利，员工并没有拿到多钱，但是企业的成本增加，这个后果是很严重啊。这是一块成本，当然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因素，就是基础配套成本，或者我们叫社会运营成本上升的非常快。交通运输啊，中国的运输成本基本上全世界最贵的了啊，差不多啊。运输成本其实社会配套成本，什么水电这些都很贵，上升的很快。为什么？国企垄断造成的这个基础配套成本非常高，所以呢，出口能力的受到限制啊。其实成本一高，中国很多制造业它出口就受到限制。那怎么办呢？但是需求还那么大，那么对人民币是有压力的啊。那么中国急需要，我还是昨天我们的专题里面讲，每个国家有个账本啊，这个账本就是国际收支啊。国际收支决定什么？决定你的货币的汇率啊。那我们至少要让国际收支平衡起来，什么？这头少了，那这头就要增加啊。那么出口少了，那我在资本项目要增加，那就
就是说中国要在资本领域，就是让外商投资这个动作做得更多一点，这样的话能够在这个国际收支这个账本上能够平衡，所以中国需要更多的外来投资。其实过去10几年，中国在外来投资方面做的并不太多，原因是因为什么？原因是中国的开放啊，中国的开放已经到了一些关键的领域，就是他不愿意开了啊，所以的投资这一块呢，说欢迎外来投资，其实是让大家参与那些外商不感兴趣的领域啊，那越感兴趣的领域他不想开啊，大概是一个这样的情况。那么外商想投哪些领域呢？外商想投服务业，服务业其实是集中在服务业，中国的服务业，当然我们主要讲的是金融领域啊、专业服务啊等等啊。中国在这个领域呢，这个领域中国还是比较落后的啊。那怎么办？那么中国就开始打开一些这个口子，那钱就会往里面跑，因为特别是金融领域。金融领域要进来的钱，那就跟制造业那不是一个等量级的啊。那么这是第一个经济形势，就是说中国需要更多的资本进入中国市场，那么这是一头啊。那么行业落后是一个方面，另外一方面还需要更多的投资来中国，这是第一。第二，政治形势啊。政治形势跟什么有关系？跟中美关系有关系啊。中美关系去年开始中美贸易战啊，反映了中美关系的持续的交恶。那怎么办呢？当然中共最厉害的就是做人的工作啊。怎么做人的工作呢？我经常讲啊，在整个美国唯一支持中国的是谁？华尔街啊。那么怎么做人的工作呢？中美关系恶化，中共就更需要华尔街在中美关系当中发挥更多的作用，对白宫形成战略牵制。我们从这个川普前2天讲中美贸易协议没有，然后股市跌一下，川普那么紧张，你可以看出来，川普对华尔街还是很重视的，很重视的。所以呢，中国就要跟华尔街进行勾兑啊，跟华尔街勾兑最好的办法是什么呢？给他一块肥肉，让他来做事情。这个肥肉是什么？就是金融市场。金融行业，我们应该讲金融行业的开放对华尔街来说，那吸引力比金融市场还要大。为什么？开放金融市场就是华尔街可以带着钱跑到市场上去操作啊，这是一个方面啊，这是一个方面。但是这个挣的钱不如哪个多？不如他进入这个行业多，他跑到中国市场上去做生意。那中国市场的金融机构竞争力又不强，你带的客人跑到中国金融市场去操作，打来打去还是他们华尔街之间在打，但是你跑到中国的这个金融市场、金融行业里面去，打来打去是中国那些小绵羊，那对华尔街这些大鳄来说，那多高兴的事儿啊！所以它吸引力就非常的大啊，吸引力非常大。华尔街很垂涎中国的金融行业啊，不是金融市场，金融行业，金融行业，你进入这个行业之后，你不管股市涨跌，我都是挣钱，只要我不炒股票，帮你炒就好了，反正我赔赚我都赚钱，所以这个吸引力就非常的大。那么对于中国来说，在中美关系交恶的背景下，开放金融行业，让华尔街跑到这个中国市场里面来分一杯羹啊，这是一个非常有战略意义的安排啊。所以我今天的题目是就是它的战略意图是什么？这是战略意图，这绝对是战略意图啊。那么，但是啊，在这个问题上也不可能就随随便便便宜了你啊，便宜了你，那怎么办啊？那你要先做一点事情给我看看啊。那华尔街就很高兴，先做一做事情。去年其实有3个动作，发生了3件事啊。
第一件事，中国取消了 QFII 的全部限制，就是所有资本进出中国市场，它的管道叫 QFII， 就所有的 QFII 的限制基本上全部取消了啊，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外国的资本进入中国的金融市场，我们讲的是资本市场或者是国债债券市场，已经没有任何限制啊，你就通过这个渠道进入中国市场，你随便进啊，进多少都没问题，你随便出多少也没问题，这是第一个，把这个限制取消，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华尔街就取消的同时，华尔街就做了两件事，搭了两个桥，搭了两个桥，搭了一个去股市的桥，再搭了一个去债市的桥。这两个桥是谁干的？这两个桥有两家机构，一个叫彭博，一个叫摩根斯坦利啊。彭博跟摩根斯坦利他们掌握两个指数啊，一个是彭博巴克莱全球综合指数啊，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指数。这个指数呢，大概是所有的基金都是追踪指数，跟着指数走啊，跟着指数走呢，它没责任。为什么？基金是代客买卖哈，代客买卖，我把自己吹得天花乱坠没用啊，因为这个未必相信我。好，我们找一个很权威的机构，比如说巴克莱指数，巴克莱指数反映全球的这个固定收益资产的价格和水平啊。那这个水平呢，我们跟着它走，它是权威的，就是一个这样的东西啊，这是个指数。那有多少个基金追踪这个指数呢？有54万亿美元的基金是在追这个彭博巴克莱指数的。它彭博巴克莱指数呢，原来呢是不包含中国的债券啊，当然指的是国债跟政策银行的债券啊。现在呢，它去年呢就把中国的债市，就是国债和政策性银行的债券放到它这个指数里面去了。放进去之后，所有追踪这个指数。什么叫追踪指数？这个指数它有个比例啊，跟什么比例呢？就是我构成这个指数，中国、美国、日本、欧洲、澳大利亚，大概是一个这样的指数。每个地区的固定收益的资产，它做一个配方。这个配方呢是所谓的被优化了的配方。你追踪这个指数，就能够分享全球固定收益的比较理想的状态，就是一个这个意思。然后54万亿的这个基金在追踪这个指数，当他把中国的债券、国债和政策性银行的债券放到这里面去，放1%，全球的这个钱都要跑到中国的市场里面买这个资产，配到跟它一样才叫追踪。那么就每年为中国带来多少钱呢？我看一下啊，2500亿美元到5000亿美元的流入，大概就是一个这样的级别啊，这就是一个桥，就搭好了一个桥，然后全世界追踪这个指数的这个基金就开始往中国跑啊，往中国买中国的债券，主要是国债跟政策性银行的债券啊，这是一个桥啊，这也做好了，很满意。去年已经跑进去，大概跑了1万2千亿吧，这个债券市场进入讲的是人民币啊，1万2千亿的人民币的钱已经跑到债市啊，这是一头。另外一头叫摩根斯丹利啊，摩根斯丹利有个指数叫 MSCI 也是一样的啊，也是一样的。那么全球的基金，我这数据就没有看到啊。那么也是他把 A 股
放到 A 股放到它的这个指数构成里面去，放进去之后，全世界的基金又开始跑到 A 股去买 A 股了。这个大概可以为中国股市带来800亿美元的资金，大概是一个这样的数。那么这两个指数完成之后，那么中国的资本市场就不仅仅是开放了对外开放了这个进入的这个路径，进入的这个限制，取消了这个限制，而且这两家公司帮这个桥都搭好了，所以外资国际资本就源源不断的往中国的资本市场在跑啊，就表现得很好嘛，表现得很好，哎，中国投桃报李，好，既然你们表现这么乖，那就开放市场，让你们进来啊。那么，所以这一块的效果是很明显的，就这两家公司把这动作一做，那么基本上确立了什么？确立了华尔街跟中国合作的基本的条件就确立了。为什么？基金最多在哪里？都在华尔街啊，那都是要往中国跑的嘛。这个利益就结合起来了啊。当然，对中国来说最重要的是它缺美元，你钱往中国跑，这美元不就来了吗？这多好啊！在最关键的，其实去年人民币贬值压力是非常大的。为什么？去年我说的这个人民币汇率的操控系统，就操控工程还没建立起来。今年其实人民币的这个操控的工程，这个工程系统，今年才完成啊，今年我们才看到，去年应该还没有开始动啊。今年是全面动起来，但所以去年其实人民币贬值压力蛮大的。其实今年的贬值压力比去年大，但是今年因为有它的这种人民币汇率的操控工程，所以反而你觉得人民币完全没有贬值压力啊，原因就在这里啊。那么去年就因为把这两件事一做，哎，人民币得到了支持，人民币汇率得到了支持。大概就是一件这样的事情。好，那么中国的真实的意图是什么？中国真的要开放吗？啊，这是一个命题啊，这是个命题。就虽然中国讲啊，我们要大开放了，我们要大规模的开放了，但实际上呢，你看一下负面清单你就知道啊，其实开放的幅度还是非常的没那么大的啊，没那么大的。中国有2块市场是不愿意开放的，哪2块市场？第一个，城市基础服务。城市基础服务讲的是什么？什么电讯啊、运输啊、水电啊等等这些行业，我们叫城市基础服务。城市基础服务啊，这是一大块，这是第一头。第二头，金融市场服务啊，金融市场服务，这2大块是中国最不愿意开放的领域啊。当然，用中共的话讲，这是关系到国计民生，有政治影响，但是其实那都是漂亮话，背后是什么？这2块很赚钱啊，很赚钱。城市基础服务全国每年的利润大概是5万亿左右，这养活了一大票的中国的大企业、央企，什么中移动、中电信，这全都是做这些行业的啊。就是这个行业呢，城市基础服务大概是1年5万亿左右的利润，这是一头，另外一头就金融行业，金融行业也是很赚钱啊，很赚钱。我大概的详细的跟大家说一下，商业银行1年赚2万亿，保险公司1年赚3000亿，券商1年挣1230亿，基金最多，基金赚11000亿啊，比银行差点，但是也是非常厉害，因为它的规模小，基金更赚钱。因为银行，你想，银行那么多分行，做很多事情，但是基金没有那么多，基金很赚钱啊。信托业是696啊，银行、保险、证券、基金、信托1年的总利润36800亿啊，800亿，36800亿，
大数就37000亿。如果你把商业银行的那些里面藏着的利润再翻出来，估计4万亿，大概是4万亿，金融行业大概是4万亿啊。这两大块加在一起，一年大概是8、9万亿，8、9万亿的利润。我们讲的不是这个，我们讲的不是盈利啊，是纯利润啊，纯利润8、9万亿。中国的所有的央企都在这些行业里面，所以这是养活了中国垄断国企的行业。所以中国是最不愿意开放，为什么？他关起门来自己挣钱啊，所以这个非常不愿意啊，不愿意。而且中国号称我是社会主义国家，那国有经济是占有这个主导地位。什么叫主导地位？这就是主导地位，我把这个市场占住，那就是主导地位。所以他不愿意开放这一块，所以现在喊我要开放，我要开放，其实是假的，就是他骨子里是不开放的。大家记住，他喊跟他做是两回事啊。所以归根结底，这两个行业是不会开放的。OK， 我们结论就是他不会开放的。他喊是回事，他真的做是另外一回事啊。我们先做一个基本的判别给大家知道啊，这是第一个，就是他是不会开放的啊，一定是国企自己吃，关起门来吃的。他怎么搞你，搞到你都没办法做下去为止。这就是中国的意图，但是他又有需要啊，那怎么操作呢？具体操作是怎么回事呢？过去20年，中共非常善于玩这种猫抓老鼠的游戏啊，非常善于做这个，非常有效，行之非常有效。它具体操作是怎么操作的呢？第一，宣传啊，宣传是最重要的。对于中国来说，所有的事情都是宣传，所有的事情都是为了宣传服务的啊。刚才讲的什么，我们这个政策那个政策都是宣传啊，都是宣传。所以第一件事情操作是什么？第一个核心操作是什么？宣传啊，宣传，通过各种说法，哎呀，好话说尽，各种好话说尽。我们的深层次或者找各种各样的新词儿，总之就是告诉你，来吧，啊，来吧，啊，我们需要你们来，等等等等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开放模式挤牙膏啊，开放模式政策挤牙膏。什么叫挤牙膏呢？就是我从25%增加到35%，35%、45%到49%，这可以搞多少？可以搞5年，就是挤牙膏，各种政策慢慢挤牙膏。但是呢，每次挤牙膏都能做一大通宣传，这是第一个啊，第一个就是先在政策层面，其实在对外开放有3个层面。第一个层面就是政策层面，在政策层面先挤牙膏啊，挤牙膏，慢慢挤，然后使劲喊，慢慢挤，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操作层面，那花样就多了，那就各种关系往来，亲疏有别啊。摩根斯丹利啊，这个干过这个论功行赏，就是摩根斯丹利啊，这个可以，这个已经帮我们做了贡献的。来，先来给你搞一个，给你先示范一下，来，你让你来做一个什么东西给你，然后就合个资，然后再跟你搞一个什么东西。在公司里面再跟你纠缠，反正就是这样啊。中国很善于玩这些东西，操作层面区别对待，论功行赏，先做示范，然后一个一个来，一个一个收拾你。他们是专门收拾人的，对付这些老外，这老外根本玩不过他们这些啊。然后就是操作层面，谁说你来
开放市场，就你随便在这能开公司做生意的，不是，还得一个个审批，一个个审批，过五关斩六将，看你表现等等啊，再收点黑钱，各种，这是第二个层面。第三个层面，运营层面，让你把政策开放，具体操作，允许你注册，然后让你开始运行。好，运行层面还有各种政策。哎，你这个外资银行开放了是吧？啊，行，但是你不可以随便开账号，你的这个账号门槛，外资银行门槛30万才能开，不能没有门槛，不能完全没有门槛，30万。所以外资银行的这个，有的是30万，有的是20万，有的是25万，大概是这样。不同城市有不同的规定。规定什么意思？就你把这个门槛一定的30万，有多少人能够跑到外资银行去开账号？没几个人。所以外资银行永远做不大的原因就是它在运营层面还有各种限制，就是一关一关控制你，一关控制你。控制你的原因是什么？就是不让你在市场上占有很大的份额。就是所以呢，漂亮话呢就使劲说，但是呢，真正做起来的是什么？它会出现一个什么效果？大概4个方面。第一个，它要的效果就是在中国市场上会出现一些外资企业啊，但是数量很少。这些外资企业跑到中国来啊，先跟中国合资之后呢，把你的管理理念、管理手段、管理模式，全部放到这里面来啊。这个中方的这个合资企业、合资方，学到了是吧？学到他另外再开一家公司，用这家公司来做大，因为你这行业水平还差很多的嘛。然后呢，等等，反正就这样搞你。而且你还是小股东啊，你还做不了主。最好还是他做决定，什么中金公司全是这样的啊，全是这样。这是第一套。第二套，永远外资企业都不会让你做大的啊，永远要么就是限制你数量，就批吗？批啊，可以等吧，先等半年再说，明年再来重新来一遍啊。反正总之就是外企只能占一个非常非常小的份额。然后好。我还想去美国市场，要不我们成立一个合资公司，我们去投资美国。中国的国企又跟这个合资的伙伴去海外市场，这是另外一个效果。同时，政府也可以随时改变政策啊，随时改变政策。总之，就是达到一个什么效果呢？第一，能够让外资进来。做到一个宣传的效果，让钱进来。第二个，又能够提高整个行业的水平啊。第三个，又不能够抢掉国企的垄断利润。第四个，政府随时可以收回，所有的政策全部都可以收回。过去20年，中国一直在干这件事情，他干得非常的熟练。这次呢，他还要干这种事情，还是会继续干，他只是把这个口子拉大一点。原来的口子越收越小，现在的口子拉大一点。这些外资怎么样？外资为什么会每次都会上当？知道为什么吗？原因很简单，这跟属性有关系。华尔街也好，其他欧洲的这些投资商也好，他们都有一个特点，资本嗜血。什么叫资本嗜血？他闻着味儿就来了。他很想进中国市场，一看哟，中国的这些金融机构，哇，小绵羊根本就不行。这个市场我要到这里面来，那得挣多少钱？这帮小笨蛋啥都不会干，我要到这里，我要是进中国股市做自营盘，那得把这些人给杀成什么鬼样？嗜血，一看全是小绵羊，多高兴！这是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职业经理人有个毛病啊，什么毛病？职业经理人的通病是什么？他们经常会觉得我得到的是因为我表现比较好，我做的比较好，所以我得到了。他跑到中国市场上去，他以为中国政府批准他去做某件事情是因为他做的比较好，
其实不是的，他需要你做这件事情就去批准你，跟你做的好坏没关系，因为你怎么做都比他们好。所以其实这些职业经理人就被中共官员啥都不懂的中共官员玩于掌股之间的原因是什么？就是他们这两个原因。第一是血，给一点肉骨头，一闻的血就来了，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他们这个误区啊，他们以为中共给你的事情是因为你干的比较好，其实不是这个，是他需要你啊。所以呢，每次都会上当，每次都会上当。美国的企业也好，欧洲的企业也好，永远都是被玩得团团转，就这个道理啊。最好的办法是什么？就根本不理。但是能做到吗？做不到。同样的事情还会再发生一遍。华尔街会上当吗？一定会上当。为什么？因为有人示范呢，已经成功了。摩根斯丹利挣了很多钱呀，高盛在中国挣了很多钱呀，那挣了很多钱，你看哟，那挣那么多钱。这就是中共做的办法。哎，看，哎呦，他挣了钱，我不给他差，我得去挣的。他挣100块，我挣80总行吧？其实不是这样，其实不是这样。所以在这个问题上，西方国家永远是被牵着鼻子走，原因就在这里。好吧，那我们就今天的主题就讲这么多啊。我们下面就进入互动啊。进入互动之前，例行公事。请大家点赞啊！我们请大家点赞，多点一点啊，多赞一赞。反抗5毛，反抗限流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请新来的网友订阅啊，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那么最近呢，我们也是这个洗粉洗得很厉害，所以我还是要提醒一下，请大家检查一下你的订阅还在不在，如果不在了。再去订阅一下，重新订阅一下，还有点亮小铃铛，好吗？好，我们现在进入互动啊。进入互动之后呢，就大家不要聊天，3个情况、问题、观点，好吗 ？OK， 好，明谢一下，鱼子，谢谢，端午快乐，感谢王舍一直以来分享自己的宝贵知识与见解，受益匪浅，感恩珍惜。顺便推荐新来的会员看看以前的节目，很多宝藏可挖啊！是的，我这里还会有这个。好，姥姥王，谢谢代表好友 Vicky 曹，感谢王先生朝夕相伴，德不孤必有邻，愿我们一起努力，谢谢 Leo 刘，谢谢。郭喷色，谢谢精准分析。好，我们现在进入互动啊。观点 ：CCP 开放金融市场的意图，就是意图欺骗外资进入中国，填补其经济的无底洞，其实就是挖个坑让你跳。观点：如果钱、资本代表利益，那华尔街与中共勾兑的行为。是不是表明他们认为美国的价值观没有增值领域？什么意思？如果价值观可以拿来当牺牲品，那华尔街就是拿10几年内可见的利益换来100年的美国沦陷。哇，你这词儿好大啊！不是这样，我不对，你这个想法不对啊。华尔街的价值观是什么？华尔街的价值观就是挣钱，它不会有其他的价值观，就是用资本挣钱。用金融手段来挣钱，华尔街的所有的价值观就是一句话：挣钱。所以他没有违背他的价值观。他到中国也是挣，华尔街基本上也没有做错。他跑到中国市场上去挣钱，这件事情并没有错。但是君子爱财，取之有道，你怎么样去跟中共去周旋？我的看法并不是他周旋这件事情不对，而是我已经看到这个结果了，就是你去跟他周旋，你会输的，你赢不了他的。你这头还要做生意，这头还跟他周旋，他啥都不干，他只跟你周旋，而且他经验丰富，实践充沛，所以你根本玩不过他。问题在这里啊，不在于他跟他周旋，对不对？而是我们看到的是结果啊。他玩不过他的啊。观点：如果保险业开放，
人保平安估计没人买了，真的是忽悠人。举个例子，2年前很火的防癌险，里面有2条，任何图片和穿刺检查不做诊断依据，而医院确诊癌症就是这2样。中国的保险公司就是骗钱机构，人保也好，平安也好，中国所有的保险机构都不可信任，都是没有底线。为什么？很简单，关起门来他自己的生意根本没有竞争啊，他为什么要做更好的产品？而且你看看保险公司的中国那些保险公司的，就是大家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经验哈，你看一下销售员跟你说的，跟你保单上面讲的是不是一样啊？大家一定要看这个啊。所以中国的保险公司真的要小心，要非常小心才行啊。情况：中印边境38名为国牺牲的中国士兵家属，居然被地方武装部以中央军委名义告知不许发丧，秘密下葬，每一个中国人的耻辱。观点：一个国家从不是一个整体，有多少人只是被迫做这个国家的人，人只是很多个体，不应该被看作整体，更不是命运共同体。这是个很大的议题哈，就是一个国家到底它应该是个什么样的形态啊？国家的形态到底应该是怎么样？这是一个人类社会整个发展进程中不断更新的内容或者是内涵。那么每个阶段、每个国家、每个人都会有自己不同的看法。当然，你作为一个国家来说，它肯定毫无疑问，它是个整体啊。你说，比如说美国人，那不是这是个整体啊。某一个人，那是个个体啊。那怎么样去保障个体的利益？这是一个国家最高的原则。就是如果这个国家最高的原则不是保证个体的利益，它其实是没办法保证整体利益的。所谓的保障整体利益，个体利益服从整体利益，那是绝对骗人的，他完全没有诚意啊。提问：王先生，香港国安法说了几天，川普好像什么都没表示啊，是否为了利益放弃香港？你怎么看？谢谢你。我为什么这2天在做财经呢？是因为川普啥都没干。川普为什么啥都没干呢？我们在前几天的节目里面做过一些猜测，有一个疑云啊，大家可以去看我们那个题目啊，那个视频，就这个视频其实是反映了目前的这个状况，就是我们对川普的意图不明，川普到底想干什么不知道啊？为什么呢？因为这里面有3个可能性。第一个可能性，川普是要做，但是要等国安法真的完成立法程序，他才来做啊。这个奇怪吗？这个不奇怪啊，不奇怪。为什么？这美国人做事的模式啊，他就觉得你要是不完成这个动作，我对你下手好像名不正言不顺啊。这美国人还是比较讲这个法理性啊，你没有法理，没有依据啊，所以这第一个猜测可能性是这个啊，第一个可能性比较大是这个，这是第一条。第二条，有可能杨洁篪跟蓬佩奥在夏威夷的见面有台底交易，为什么？原因是蓬佩奥回来之后，围绕着中美贸易协议出现了一系列奇奇怪怪的事情啊，有什么说错话的，有突然跑出来这个表态的等等，各种各样的奇奇怪怪。总之，这围绕着中美贸易协议第一阶段协议这件事情，白宫的各个官员，包括川普自己的表现都不大正常啊，都不大正常，让人怀疑什么呢？让人怀疑川普让这个蓬佩奥和杨洁篪有一些
没有公开的交易，这是第二个可能性。这个交易呢，反映了什么？反映了川普对中美贸易协议的执着和坚持，这是第二个。第三个，川普改主意了，他还是想去，第三个可能性就是川普呢之前下决心要跟中国开战，特别是在香港问题上向中国开战，现在他改主意了，他有点摇摆，他觉得他又想要这个中美贸易协议，又想开战，开战是符合民意的事情，他民意落后，他现在还没拿定主意，他还在那儿转磨，在白宫里头转磨呢，还想呢，这白宫的团队现在打的头破血流，互相之间互掐，没统一思想，所以各种不同的意见会跑出来，三种可能性，这三种可能性哪个可能性都有，我们现在不知道，我们只能等什么呢？等白宫做真正一个等国安法过，国安法不用等很久，28号到30号又要开一次人大常委会，这人大常委会是为国安法通过量身定做的一个人大常委会，我估计这个国安法在这次就会完成立法程序，这个应该是没有太大的意外的。然后就是国安法一过，就看川普做什么了。如果川普还没反应，那这事就很清楚的知道川普想干嘛了啊。OK， 好吗？所以我们现在其实所有人都在等什么？等白宫发出明确的信息。现在谁都不知道他在想干嘛啊。情况内部确切消息，中共将给川普经济利益换取美国在香港和台湾问题上让步，近期金融和农产品将对美做一定程度的开放。内部确切消息多内部啊，这种内部确切消息都不可信。为什么？如果这内部消息都跑到你那儿了，那谁不都得知道了？你说是不是？所以我不相信这种内部消息，我还是觉得那三种情况都是有可能的。观点，我思考了王老师对历史的必然的反思和对历史的偶然的论述，并从其中从其他学科找到了答案，那就是偶然是推动历史发展的因，而这并不影响历史发展朝着必然的轨道前进。为什么？因为历史的选择，历史演化中的偶然事件，就像生物中演化中的基因突变一样，它提供了改变的契机，而演化的路径是必然的，因为环境只允许它朝某一个方向走，才能继续。我不读完了，大家去看吧。我还是不同意，我不同意你的看法，因为基因的突变会让这个生物发展到一个完全不同的方向去，所以什么叫必然？还是没有必然嘛，对吧？问题，王先生说，中国股市都是中国韭菜自己玩，钱还是韭菜自己的钱，那华尔街的钱在哪里？华尔街的钱在哪里？我不知道你问的是什么。中国股市，中国韭菜自己玩哦，是这样。中国股市也有北上资金啊，理解吗？北上资金不就是华尔街的钱吗？对吧？通过 QFII 进入中国股市的钱，不就是华尔街的钱吗？还有一个，他还没进入中国的这个行业呢，进入中国行业，他外资的这个券商进来，不就华尔街的钱吗？是吗？中国股市上市公司造假成风，交易所对所有投资人账户进行穿透式监管，其实就是看你的底牌，然后国家队、社保基金在里面兴风作浪，你敢玩？家里开矿啊，开矿也赔不起啊。你玩不过他的。你想一下，交易所能够对所有的账户进行穿透式的监管意味着什么？你想一下，
交易所国家队的，还有那些券商全是国家队的，他们一串起来，你还玩什么玩？所以这很大风险啊。问题，王老师怎么看国内现在大力推举老百姓买国债这事儿？买国债这个事儿呢，原来呢就是只有机构能买，老百姓买不了。为什么？机构很需要啊，这国债一出来，稀里哗啦就卖光了，大家几个机构一分就分光了。为什么现在让老百姓买呢？原因是因为现在国债量太大了，8万亿啊，那么让老百姓也背一点吧，就这个啊，没什么。韭菜嘛，就是哪里中国老百姓是块砖，哪里需要哪里搬啊，大概是这样啊。观点，我们从小就被教育师夷长技以制夷。提问，华尔街有远见的人士没有想过摁下中共的关键键，然后重启以换来更可持续的未来吗？不知道他们有没有这样的远见的人，我没有看见。华尔街不需要有远见的人，华尔街只需要什么？华尔街只需要能赚钱的人就够了。至于远见的人应该是哪里？应该在白宫里面，而不是华尔街。华尔街需要远见的话，他怎么挣钱？所以，不同的行业、不同的角色有不同的任务，他有这样的任务，他就应该有这样的看法，很正常，他是互相匹配的。你不能要求华尔街的人有政治观点，有政治上的取向。如果他变成了一个政客的话，那不是更危险吗？你说呢？问题，中国不是市场经济，国外的企业不能以平等的主体进入中国市场。西方国家为什么没有强大的动力进行有效反制？例如谷歌、推特、脸书不能进入中国市场，不能引起他们的愤怒吗？而此次疫情对中国航空的对等反制效果非常显著啊。像谷歌啊、脸书啊、这个推特啊，他们进入不了中国市场，他们为什么不联合起来对中国进行反制呢？因为你以为中共不让他进去就不做工作了，还是做工作的，不断的跟他讲，你对我好一点，迟早会让你进的，进了以后就能挣很多钱。你看百度挣多少钱？跟他讲，天天跟他讲这个，做这些人的工作。中共很善于做这些的，这些人就天天抱着一个什么想法？你比如说像那个脸书的那个 CEO 啊，他天天他做了很多工作，他现在有点不高兴，就搞了我做了这么久的工作还不让我进，他有点恼火，但是他们还是抱有期望的，企业嘛，求财嘛，所以这个就是这样了，就不断的做他工作，给他，你看，这里有肉，这里有肉，一看，哎，真有肉，想去吗？想去，表现好一点嘛。他们就是天天就这样啊。观点，从原油宝、P2P 暴雷、第三方支付等状况来看，中国对于金融游戏法则并不熟悉，这样的初中生等级的金融管理机构对上博士等级的华尔街精英，只怕中国金融业即将成为世界级金融业的游戏场和提款机，受害的还是身上有着各种贷的一般民众。反正我们为什么总是要把最终的结果放到一般民众韭菜身上来呢？提问，加快开放金融业对在墙内的老百姓是好事还是坏事啊？当然是好事。为什么？你想一下，人保出一个保单，刚才那个网友说里面有很多的这方面的坑让你跳，那出了一个外国的这些保险公司一进来，竞争一激烈，这些坑就没了。对老百姓是好还是坏？大家记住，只要能够增加供应商的事情都是好事。只要能增加供应，比如说券商能增加，你现在133家券商，你变成一口气变成了1300家，你试试看，保证券商的服务会比现在好100倍，你信不信？保险公司也是一样，其他的基金公司也是一样。
中国为什么这么多黑幕？黑幕的原因，当然第一个原因是因为政府本身就是黑社会，那它哪能被黑幕嘛？这第一个。第二个，竞争不激烈，这几个人都是他自己的人，没有外人，大家一合伙全干了，全分了。所以这种坏事，开放金融市场，开放任何一个市场，让市场主体增加市场主体，对消费者都是好事。我们不要有那么多民粹的观点，我们就说消费者就好了，不要说一般老百姓，好不好？我们用市场语言来表达，不要用政治术语来表达。如果你讲经济议题，你就讲经济议题，好不好？观点外资源源不断进来，那这样合作的话，美国很招脱钩，断绝支付系统就制裁不了了。这就是啊。如果能够把这个华尔街拉到中国去，那川普的脱钩战略不就没有效果了吗？这就是其中的一个我们讲战略意图啊，战略意图就是这个。观点2018年的50人经济论坛上，曾经敢说真话的经济学家吴敬琏只能隐晦地说点真话，拍马屁的经济学家林毅夫、胡安刚，那是经济学家吗？这根本不是经济学家，拍得更理直气壮了。剩下的大多数只能说套话、假话、打官腔。这就是现在的知识分子，古代所谓的士，知识分子和精英阶层尚且如此，可想而知整个社会的认知了。所谓金融业开放只是画在墙上的一块饼。提问：华尔街只顾挣钱，白宫也差不多。现在究竟有没有50-60年前倒苏联那样倒中共的长期终极战略目标？没有。华尔街跟华尔街没关系啊。主要的你还是要看什么？看白宫的战略。白宫的战略讲得很清楚，我不想推翻中共，我只是想保护我自己而已。你看白宫的最新的战略不存在，所以他没有推翻中共的任何的意图。我今天在推特上我也讲过，其实我看到一个川普的安全顾问啊，在那里讲中共的什么这个那个啊，他做了很多事情啊等等，揭露中共的一些东西。其实是这样的啊，西方国家其实在过去20-30年被两个东西牵制啊。第一个东西就是中国市场，我刚才讲的，中国很善于玩这种东西，把欧洲国家也好，把这个美国也好，玩于掌骨之间。这第一个，就用市场来引诱他们啊，这第一个牵制。第二个牵制就是自保，就是说我们在很多网友说过啊，中国人民自己要解决自己的前途的问题，中国的内政其他国家也不要干预啊，他们自己想办法搞定他自己。其实很多西方国家也是这样的心态，就是我不切到中国内部去，我们只是国与国之间的关系，我们做生意啊，我通过一些方法来改变你就好。但是如果西方国家只是处于一个这样的态度的话，其实为什么过去30-40年西方国家对中国一直在误判？原因是什么？因为他不知道中共在干什么，他对中共的属性不了解，他对中共的战略意图不了解，所以他一直在误判中国，所以他制定的对华战略全都是错的，一直是错的，没有一次对的。原因是什么？因为他不想碰中国里面的事情。你不碰里面的事情，你怎么知道中共是谁？他干的是什么？你怎么知道？所以在这个问题上其实是一个悖论，就是西方国家，如果你要真正的了解中共，你要真正的了解中国的战略意图，你就必须碰中国里面的事情。你不碰到里面的事情，你永远不了解。为什么？因为中共永远在撒谎，他不会告诉你真相的。他说他说的事情跟他干的事情完全是两回事。如果你不进去看，你怎么知道是真？就像
听着这个屋子里面，哎，一会儿又唱歌，一会儿又跳舞，又在那喊喝酒吃肉。你不打开门进去看，里面的人已经饿死一大半，你怎么知道？所以在这个问题上，西方国家首先心态就有问题，这个心态不解决这个心态的问题，他跟中共打交道，他跟中国打交道，永远被误导，永远会错判，永远都是错误的战略，他很难赢。就是在这个问题上，如果是这样，还是会错。到现在为止，他们还是错的。好吧，我们时间到了，我们下面去明谢一下啊。叶征，谢谢王先生今天讲的非常形象，气氛也很轻松，谢谢啊，谢谢。闪电233，谢谢，又赶上直播了，王老师加油啊！生路高，谢谢，和王老师、美西和会员们一起在国外庆祝端午节，谢谢。贝拉瑞，谢谢Daniel 梁，谢谢，祝王老师端午节工作顺利，阖家安康。秦 Cornish， 谢谢王老师、王先生，端午节安康，辛苦了，谢谢。我在这里也祝大家这个端午节快乐啊！那么希望大家能有一个愉快的假期啊！我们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参与，我们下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例行公事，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谢谢。